各位憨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胖叔。部分刚使用呼吸机的朋友反映，为什么使用了呼吸机以后，老婆还说依然能听见自己打鼾的声音？我每次都是给他单独的解决了这个问题。今天我就这个问题做一期视频，以后大家有同样的问题，就可以看一下我的视频了。我们要解决这个问题，首先要看一个数据，这个数据就是我们机器里面显示的 AHI 指数，看这个指数是不是达标。如果这个指数不达标，那就是另外一个问题了，就不在今天我讲的这个范围之内了。我今天要讲的就是，当 AHI 指数达标的时候，我们还依然打呼噜，这个问题该怎么去解决？我们今天就拿两款瑞思迈的机器来举例，如何去解决这个问题。首先，我们讲的是一款单水平 S10全自动呼吸机。我们要解决这个问题，我们首先要了解呼吸机的一些工作原理。我之前在很多视频都其实有说过了，当我们的气道发生堵塞的时候，因为共振而产生的呼噜声，而呼吸机是通过气压的压力把这个堵塞的气道打开，从而减少打鼾的发生几率。但是我们知道，机器向气道推的次数越多，使用的舒适度就会越低。为了提高使用的舒适度，我们的机器一般只有监测在阻塞时间超过一定时间的呼吸暂停，机器才会启动通气功能。所以，当我们发生轻微的打鼾，呼吸机并没有启动工作。当然，瑞思迈 S10也可以通过调整设置来改变这种模式。那白色的 S10这一款机器它有3个模式，一个是定压模式，一个是全自动模式，一个是舒缓模式。我们可以通过选择舒缓模式开启通气的触发灵敏度。全自动模式下，一般发生3次气道堵塞，机器才会触发压力通气。而舒缓模式当发生1次气道堵塞的时候，就会触发压力通气。那么黑色的 S10全自动版单水平的话，我们是可以通过调整舒适模式来调整的。选择标准模式就是立即通压，选择舒缓模式就是缓慢进行升压通气。另外一款就是瑞思迈的 S10双水平呼吸机，也叫 iCloud。我们要解决这个问题，我们可以通过调整呼气的触发和吸气的触发的灵敏度来解决。这个2个选项都是可以选择低、中、高3个档位，等级越高，压力通气越灵敏。刚才举例讲了2款呼吸机的解决方案，其实虽然减少了打呼噜的次数，但是有可能会降低使用的舒适度。AHI 指标达到合理水平才是根本的目的。其实这些调整都是一些辅助的调试。好了，今天胖叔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我会陆续的给大家推出呼吸机的更多相关知识，希望大家关注我的视频栏目，我随时回复大家，谢谢。